这个事儿我们先不谈政策怎么制定啊，从这个本身从学术角度来讲，我从我个人来讲，当然要做这个总量控制了，是吧？能源控制它是没有道理的，因为你这个中国在现阶段它的经济发展是跟能源的总量是没有脱钩的，对，你是就是必须，因为你中国你现在你中国的人均的能源消费只有3.5吨标准，对吧？你现在你 OECD 平均你也6吨标准煤以上啊，就是中国的人均的能源消费是要往上增长的，对吧？这是一个基本的条件，也就是说在这种条件下我们控制能源总量是存在误区的，而是应该控制碳总量，控制其中的化石能源总量啊。当然既然这当然这有一个还有一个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政策的需要连贯性，对吧？你这一政策你不能说今天是这样明天就换，下边这些干部他的体系的考核就全都是按照一个过去有这个惯性的，所以他需要一个政策的过渡期，要从一个以能源总量控制逐渐变成这个未来的碳总量控制。你也可以看